你有没有遇到过房子里总是能听到外面的嘈杂声，甚至邻居的动静都清晰可闻？这通常是隔音效果差的问题。那么，为什么有些房子的隔音这么糟糕呢？最常见的原因是墙体的厚度和材质不够，薄墙或者使用空心砖的墙体无法有效阻挡声音，声音就很容易穿透。其次，门窗的密封性差也是一大原因。普通的单层玻璃窗或者门窗密封条老化，安装不严密，都会让外界的声音长驱直入。尤其是面对街道的房间，如果没有使用双层玻璃或者隔音窗，外面的噪音就像直接冲进房间一样。还有一个容易忽略的因素是房子的地板和天花板，楼上住户走动拖动家具的声音，如果楼板没有进行隔音处理，就会直接传到楼下。天花板的隔音效果不好，甚至会让你觉得头顶上活力满满的邻居就在你头上走来走去。最后，管道和电线槽等贯穿建筑的空隙也是声音传播的通道，如果这些地方没有妥善处理，噪音会通过这些缝隙轻松进入你的房间。总之，隔音效果差并非单一原因，常常是多方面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。